这个飞行员正在万米高空打瞌睡，突然一阵刺耳的警报声响起，飞行员被惊醒，这才发现战机引擎着火了，战机也失去控制，正在快速朝地面冲去。飞行员赶忙向指挥部汇报情况，指挥官要他在战机降到3000英尺时弹射跳伞逃生。于是飞行员快速操纵战机降到了3000英尺的高空，然后一把拉下弹射器，可弹射椅却没有丝毫的反应。飞行员顿时感觉到不妙，看着不断下降的战机，飞行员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。只见他环顾四周，锁定下方的跑道后，飞行员不顾指挥官的制止，毅然决然启动灭火系统，强行关闭了引擎，然后在空中来个大翻腿，直奔跑道而去。紧接着，飞行员再次尝试启动引擎，好在有惊无险，在离地面不到300英尺时，引擎终于成功启动。飞行员快速将战机拉回水平方向，然后放下起落架，最终战机成功降落在跑道上。战机停稳后，飞行员第一件事就是起身检查弹射椅，看着插在上面的钥匙，飞行员默默将第